黑白色，真的就是我很觉得很经典的颜色。黑色的话，靴就搭的是我们的工装裙，也非常非常厉害，就是帅感。我跟靴身高也差蛮多，一个170，一个160，一块差十公分咯。它是超软小平垫肩，所以呢也看不出来垫肩，反而让我们的肩，这件绝对让肩膀收小。这个超可爱，这个也是就是不能拆的。再来下摆，它是这样子微卷进去的，弹力的，它里面超滑超冰，外层弹力棉质，质感非常的好，完全不易皱，不露肚。你只要搭一个就是利落的下半身工装裙，或是长裙短裙就很好看了，完全不挑尺寸。这件上衣我也觉得就是非常好看，就是有一种帅气风的感觉。然后刚好我今天又穿了一个比较运动的袜子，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真的很搭。